谁家大早上起来就吃血肠啊？我呀。哦不，这个早市真的颇具有海边城市的风貌，海鲜好多。25年10大公鸡就是发。Hello， 早上好呀！来到东北，那自然是无穷无尽的早市逛起来。东港翠园早市，这是冻黄桃。哎，冻黄桃东北特产。哎，好嘞。你要讲好吃，哎，老姑娘，这是东北的特产，大冻梨，酸甜可口。好嘞，当雪梨。好嘞，大哥把我词儿都说了，我不用说词儿了。热乎乎的东北血肠，水油连体，还有一些老式点心，炸鱼、炸藕盒，又是血肠，这是海蜇吧？海蜇头呀，糖炒栗子。好香！在东北，你们是真的可以看到冒烟的猪肉。这玩意儿你们敢吃吗？啊，这是剥完壳的。这个阿鸡好漂亮，阿鸡。这个早市还挺大，就感觉是那种非常具有日常气息、生活用品应有尽有的一个早市。里面这一排非常能凸显东港的特色，全是海鲜，全是海鲜，顶满的生蚝。东港超级好吃的生腌，看这大虾，这个是泥螺啊。特别好吃，全是海鲜，好长啊！可怜的阿朱，这是什么呀？这核桃。25年10大公鸡就是发。谢谢您，接财运。哎，恭喜发财！恭喜发财！哎呀，太喜欢东北人了。谁家好人大早上起来就吃血肠啊？好吃，血肠好吃。我买的这个是粗血肠，所以它油特别厚，有个馅别好辣死了。没吃够啊，给我装一盘小的吧。这多少钱一斤？10块钱一斤。哎，行，拎着我的血肠和冻梨，来吃个火烧。屋里真暖和呀。因为来的有点晚了嘛，所以东西不太多了，但是也很丰盛。看我的大血肠，哈哈！凤城大火烧，凤城也属于丹东。这个豆腐脑非常东北。哇塞！嘎黏糊，来，血肠咱们就直接开灶了啊！不，血肠直接吐了，倍儿水润，倍儿油润。哇，这跟我之前吃的血肠不一样，我觉得调味儿会更足一些。之前吃的很多都需要蘸蒜汁来调味儿，这我觉得直接吃就嘎嘎香了。能感受到这个质地吗？这太好吃了！大档啥也没干，先搂根血肠。哇，太香了！你看，有那些小料的调味儿。还是东北吃猪爱好者的天堂。哇，太美了！哇，巨油润哇！给豆腐脑来点小辣椒，好吃。大火烧特别蓬松、松软的那种大火烧。你看这个发面质地，还有很有层次。哇，这个就是白糖，带一点点甜味，然后就是面香。它的蓬松度像蒸出来的，但它又是烤出来的。我觉得冲着凤城大火烧和凤城杀猪菜，今年可以安排一趟单独来凤城了。然后这是个包子，只剩香菇馅的了，好油润。香菇香味贼浓，油贼大。瞅瞅，
这包子油啊，还有个小馅饼。面是很软很软的那种，馅儿不是很成团，是那种比较散，但是湿润度很高。哎，我没吃够呀，还想吃血肠。看我刚买的大冻梨，刚硬冻黄桃。这玩意儿适合夏天嗑，啊，夏天冻不上。冻草莓。哦，东北的朋友们，你们直接吃嘛。我年纪大了，我不行，我缓缓，我等他们化了我再吃啊。但是真的，我还想再说一句，这血肠跟我之前吃的真的不一样，超级好吃。不知道是不是凤城做法，所以我一定要安排一趟凤城。哦，还有泥螺，超级好吃。然后生腌、大草莓。如果我之后在东港买房子的话，我一定会买到翠园楼下的。